戒指把你戴上的时候，我察觉到你脸上复杂的笑容，那原本该是我赋予你的承诺，现在我只能隐身热闹中。我跟着所有人向你祝贺的时候，只有你知道我多喝了几杯酒。我不能再看你多一眼的时候，即使知道暗地里你又回头。我终于知道曲终人散的寂寞，只有伤心人才有。你最后一声哼残留在我眼中，我没有再依恋的借口。原来这就是曲终人散的寂寞，我还想等你什么？你紧紧拉住我衣袖，又放开让我走，这一次跟我彻底分手。你紧紧拉住我衣袖，又放开让我走，这一次跟我彻底分手。有好好听哦！对呀、啊，王子签名签名。哎，我跟你讲啊，台语歌手唱国语歌哈，没有台语的那个会套。金价不高，来来来，金价是不得了。而且这首歌真的好有画，看江哥在唱，好有画面。你这不是，而且这首歌不是叫你批评啊，不是，我这里都是恶乐。俄勒聊你要俄人的贵靠、啊、你要唱一段、啊、你要唱副歌吗？副歌我来一段副歌、啊、副歌只是我觉得所以这首歌比较慢，应该可以，应该可以。这首歌是我副歌可以会的国语歌里面其中几首屈指可数。你不要讲国语好不好，你直接用唱的。好，屈指可以。原来这就是屈指你哎，你就是好了，就是，就是，我会用，拜托拜托老师，拜托伊，因为这头拄这袂再怪我，这条歌我真能唱到真正足好。我相信，我相信。这是因为拄只去学牛仔很忙，总一个头在头前笑去倒掉。是只英语，英语，英语，是靠了不哩？英语我刚才用一条，无我先来，我先来。阮阿公，你阿公，阿公，我的爷爷，怎么唱？哦哦耶耶。